我刚刚没钱，应该说我很有钱，但是因为我乱买，我买了64个绷带和两组弓箭。你疯了吗？又是这个绷带。为什么拿不起我背包里的东西？应该是因为那个了吧？你要重登一次看看。对，那你要医疗包吗？我们来交易。我有一大堆医我疗这边包。很多，好吧，那我医疗包给谁？你可以丢地上。看医看疗有谁包，在。医疗包卖的话超便宜的，根本就像小垃圾一样。小垃圾，医疗包算小垃圾？因为太便宜了。我拿去捡了送一人堆吧。奇怪的东西，我也是。我要重生一下，然后再进来。他可能太捡了太多东西，然后他觉得我太卡了，太爽。我去体育馆隔壁捡，二楼也是没僵尸，所以一楼有僵尸。真的吗？哎呦，我也卡了，我要重登了。关掉。交易界面要怎么开呀、啊？哦，我捡那我开。了很多包包的东西，但试我一先给下。你三级亏，你有三级亏吗？哦，我现在是2323。2323，你缺什么？头和那个裤子吧。你缺裤子跟头。好，我给我刚刚也是捡到一堆三级的。你三级的。哦，谢谢谢谢。等等，那个开那个啊，交易界面怎么开？对了，按 Shift 右键。右键。哦，你点到了。你看。你捡到车车了，你要去这个开？是什么啊？嗯？这个，那个啊，车子吗？这个是啥？哦，这是狙击镜，你可以装。它底下不是有一些那个道具的名称吗？就是他可以。给你一个，我有2个。什么？我有3个哎、欸。好啊，那就可给以充我。钱对，那就给我收着吧。啊？他可以干嘛？可以干嘛？那个就有些道具可以装上去狙击镜啊。那对这个是啊。哦，这个是信号枪的弹药。信号枪弹药。我不想按掉了，不好意思。嘿嘿，好笨。是我开的吗？应该不啊！是我把吧？信号弹发出去了，真的吗？这个笨蛋！哦，一起按 Shift 右键也可以交易耶，真棒！我要给你车车，对，车车让你去开看看。我现在有12K，哎 欸，小心车子不要开到那个铁丝网上哦。那应该能选好。他说："这车子有四个座位，可以坐四个玩家的样子。你看，seat 四，等一下我们可以坐看看啊。我不会用车车欸。是吗？对啊，还是还你好了，过来过来。我很开车技术很烂的，开车技术堪比。有比我烂吗？之前我开到铁丝网上。真的很烂。好啊，等一下我们再去开看看。那其他字可以干嘛？夹子可以夹铁丝网啊，我有一个铁丝网，可以啊。吧？嗯，你可以放铁丝网在地上，然后去夹它，把它夹回来。不要。那我可以夹别的铁丝网。什么？原来铁丝网粘在上面太久才会痛我要夹它，为什么我不能夹？啊。因为那是场景的铁丝网，也不能夹场景的铁丝网。我不能野生拿铁丝网。你只能夹自己放的铁丝网，或者别无人放的铁丝网。聊。那还有多无聊。为什么你想夹场景的铁丝网？对了，这个箱子去哪里放？都放不动。去可以放那个路障的地方放吧，不然这边哪应该不能里？放。这边应该是不能放吧，这边连路障都不能放哎、欸、哦，浪费子弹啊。你喜欢玩什么？嗯，那个不是玩家，我以为是僵尸。你喜欢玩十字弓啊？对啊，因为可以捡回来，哼哼这哼，边都放不了啊！你看真的假的啊？这边呢？，U，这边呢？你帮我看一下，U R two，U
You are too cozy to a safe zone. 哦，Wait away from it. 你离安全区太近了，要离它远一点。我们去远一点地方开吧。要去多远？我不知道哎，试试看呗。啊，要去离安全区选。哦，我知道那是什么东西的，啊，那好像是空投，空投包包，你会召唤空投下来的样子，空投是什么？就是空天上掉东西下来啊。走，天我们上去，会掉东西下来。大概吧。我们去公路，我们去体育馆。好哦，我们去体育馆附近丢看看。那这边可以放车子啊。好，你开车。好，司机在那儿啊。哇，不行，这边不能放车子。那也可以哈。我不知道草地上，还有僵该不会尸。车子也废掉了吧？有够不准的，那太晃了啦！你知道吗？那个军车里面也是一堆东西耶。真的，对啊，你要带我你要去搜军车吗？去吗？那我今天要不要去体育馆啊？还是你还想去体育馆？体育馆的上面其实一堆东西耶。上面哪里？二楼吗？二楼我上次去没有 我啊。去边缘的地方也是看到这东西耶，军真的？车啊！你现在要干嘛？先放车子吗？也可以放车子。哦哦，要怎么上去？右键吗？你在哪里？哦，我可以开了哎，这样子，而且里面有东东。哦，是这样做的。我进来了，我怎么在后座？哦，你看右键之后会选座位啊，哦，等一下怎么开啊？哦，进那个眼睛转哪边，它就往哪边开啊，就是你目前看的方向，对所呀、以往后看就往后开，啊，开撞僵尸哎、欸，你在啊？哪里？你往后开哦。你好撞啊，僵尸。你要去哪里？我不知道去哪里，那下我车们吧。去体育馆还是那个军车？你要开车吗？你开好了，不要，我很烂。你要我学哦。好像有些道具可以修哎。哦，僵尸来了！等一下，这个画面太烂了。等一下，这什么奇怪的画面？哈他哈，那个来有差吗？他又没咬到我。是没错啦。可是有人在喝饮料，我听到了。在你车上喝水。不过我们不是要收东西吗？收东西，收什么？好，不然我下车喽。下车了，我看怎么收车子，F5 吗？不行，那怎么哦出？，Shift 出来。出来了，哦，有人在帮忙打，好痛，帮我打一下。然后怎么回收车子？你回收啊？我看怎么回收车子。买回收车子。我看一下，刚刚应该有他指令吧？可能用吗？打的吧？用打的可以好的，吗？打他好了，我把车打下来。要把车子打下来。不行怎么回收车子啊？不见了，直你接把不它打见了。哦，有，回收起来了。哦，有，看是把它打爆，它就可以收起来了。是哦。对现啊，在要去哪里？你我们要说去军车，哪一辆军车？这里我啊，还以这为边很多军被车打。哎，你看这里，这里军车，哦，军车里面很多东西哎，你有进来看过吗？没有。你进来看看，你看，
哇塞，好多哦！后面的军车也是有，那我去后面搜刮，你在这边搜一哦，下。三等的鞋子哎，哇哦！而且还有，你要去后面搜刮，后面还有台军车。要不要？三等的裤子哎，你有裤子了，来来来，你放在袋子里面，我就会捡了呀。袋子，什么意思？你放对。在那个包裹里面，可以放包包里面，就这个地上这个包包也可以放进去。好啊，像我把车放进去了，你有看到车吗？有就拿走了。啊，给你的，三短裤子，这样你就全身的吗？一耶，二，我全身的。全身的，不过你还是大佬，因为你还多个更好的头盔。哦，那个头盔哦，可是那个头盔好丑，是没错啊。你要去哪里？不是要去后面的车子搜刮吗？好啊，啊，那个我台，那个瞭望台上也没看到。都很想被你，你把人家窗户打破，瞭望台上也没收，好像有一个，有啊，上面有一个，对啊，我还没收散弹枪的弹药。没有，那这边哎应呦！该有一个，我这边没有哎、欸，隔壁也没有。哦，算了，不拿了。好像那个营帐里面偶尔也会有那个大包包哎，军人大包包。是哦。我真觉得这不太好用。等一下回去就把它卖了。这里，我这边有一只僵尸在前面走。这里好多包包啊！你还没来收购，先来收吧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要被僵尸咬了！等等等等，那边是僵尸吗？没有，那是灯。你去收车子吧，我去收外面。好，你要说外面，就营帐里面的呀。营帐不是没有什么肉用吗？营帐偶尔也有那个军人包包哎。我又拿到三等的。三等的啥？裤子吗？裤子，哇哦！你跟裤子太有缘了吧？之前都找不到裤子，现在一堆裤子。你哦，你呀、啊？我吗？对对啊，怎啊，么裤子都是你找到的？safe，这边，带你到一个小巷子来，嘿嘿嘿。这边我来过，等等哦，对。这边有，你看军车就有大包包。哦，这边有军车，对啊，啊上面哇！好像有东西，我上军面车，看一下，军车都很赞，我的天，有里好面东有一西支吗？四等枪诶真的假的？什么枪啊？！SPS 12，SPS12，我有很多四等枪，你要不要选一支哦，SPS12 就是那把散弹枪的吗？啊？可能吧。哼哼哼哼，我有很多四等枪，应该可以给哎呦，你。我玩家在外面，玩家在外面哪里？跑掉了。不要了，他怕死你了。哦，这边有两等枪跟一瓶水。哎诶，呦，两等枪应该也卖不少。我嗯哼，先整理一下包包哦，等我一下。那水我拿走了，啊？水被我你拿呢？走啦。哎，什么？这玩家身上没装备，好可怜。哪一个啊？你后面，外面有个玩家，哪里？你后面呢？你后面，哦，那要打你啊！弯腰。弯腰打招呼，给你那个，对，他就觉得我很奇怪，为什么要送那东东？他没有名字哎，他是什么人物啊？好奇怪你 还有什么？我看看，不然拿到有没有三等的东东？我也没拿到，他为什么没名字啊？就给你两等毛毛。好的，那他头不上知没名道，字哎，好特殊哦。
这什么人物、啊？感觉有点蹊跷。可是他有在动嘞。没名字的。还是他穿了那个帽子之类的。没有啊，你戴那帽子也是有名字的、啊。可是他头上没名字哎，好奇怪啊。那他是特殊帽帽。嗯，搞不好他是什么特殊角色。特殊玩家。可是他穿着我装跑了。他应该是人类吧。是啊。要搜刮食物再走吗？还是你要去外面探索？不少了、啊。还是你有什么推荐的地方？地图的左上角不是有个 danger 吗？你那么想去那里？没有，现在发现 RPG 不能用之后，不太敢去了。你这么想要去打呢、那個？这边有床可以睡耶。整理一下包包。嗯，整理一下包包。哪里？哪里？这面帐篷的床是可以躺的耶。真的假的？你睡着了吗、啊？没有，我现在到处乱走，看你会不会去躺。你只能在晚上睡觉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。难不成这边可以躺？可以躺啊，可是躺了不能干嘛？就躺在那边而已啊。嗯哼。嗯哼。欸，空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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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空投什么？空投物资。有欸。在哪里？箱子里吗？可能就是刚刚我弄那个东东，所以它就这样。哦，真的有个箱子在，好多东西哦。嗯，哎、欸，你别捡，等一下。我没捡啊，我只是看一下而已。哎、欸，为什么空投直接丢你头上？对啊，吓我一跳。你有看到那个降落伞掉下来吗？没。我看到一个降落伞飘下来，所以可以算是空投。我刚刚才看到，你刚才说的时候，我先这样放一下小包包，我这是中包包。哦，所以你刚刚才放空投箱了？对啊。怎么箱子浮在空中？我不知道那是什么玩意，就突然掉了。哎、欸，好好玩哦！哎、欸，它不见了、欸，都剩了。你东西有拿完吗？拿完啦、啊。哦，拿完才不见了。拿完才失踪的，然后其他东西你就来收刮，我在这边睡觉。好啊，你去那边睡觉。什么？我要整理一下我包包，太多了。好，先整理，我去拿拿手榴弹。哦，手榴弹。嗯、800块的、欸，有、哦、马铃薯可以干嘛？这边可以耕田吗？吃掉啊！我看能不能耕田，好像不行啊，这边没有耕田的功能。这边有一堆食物、哦，但是都不能把。手榴弹呢、欸？哎、欸，可是手榴弹还两、欸。可以哎、欸，你快看，哪里？哪里？你看，可以耕田呢、欸。哪里？你看，哦，你到这这个，应该是拿那个挖吧？对，拿那个才可以耕田。拿这个可以耕田。对，打下去。东西可以蹲啊。没关系，左键打下去就可以采收了。要吗？对，敲它。好开心哦！这边可以耕田哎、欸，原来是这样子玩的。怎么你不想采收了、啊嗯？我玩玩看，胡萝卜，可是我补了。胡萝卜补很多哎、欸，1.5不多啦。我捡点胡萝卜，哎、欸，好棒哦！这边可以赚哎、欸，可以采收哎、欸，拿去卖。哎、欸，胡萝卜可以卖，马铃薯不能卖而已。胡萝卜可以卖。你好啊，等哪一天再一起拿来耕田吧。对啊，原来这边可以看。嗯，那可以种下去吗？卖多少啊？一个？嗯，很低耶，价格。我记得马铃薯不能买，胡萝卜才能买啊。那你要买，那你要采所有的胡萝卜钱嘞。哎呦，那这个小麦不能收啊。哦，原来可以采收哦，可是好像不能种哎、欸，种不下去。种不下去，可以拿去、啊。只能采收这个已经种好的。哦，可是马铃薯好像不是很补啊。很不补好不好？才一而已。对啊，能烤的话就好了。
这样我是不缺东西吃的啊，不过我一堆马铃薯它是干嘛？可以吃啊，你要去对面体育馆了，还是你待在哪？我很空欸，还很空哦。对啊，去体育馆。另一间、去体育馆，可是那一间没有这里强。你去过了吗？嗯，它是等级一的。哦，对，这边等级二了。那就再逛别的地方好了，一些房子还没去过，走到等级三。嗯，有摩托车比较好啊。嗯，你在哪里？我看到你了。我在这里。有摩托车比较好，摩托车就不像车子这样会挡视线了。还有那种东东哦。有啊，有机车，有那个汽车就有摩托车。我拿金枪好了，这样你就知道我是谁。哼哼哼。金枪可能会被嫉妒，还是酸。对啊。十字弓比较，叫普通。Potato， 怎么没地方可以烤马铃薯？还是把马铃薯丢到火堆上可以变烤马铃薯？真的吗？我不知道欸。你要试试看吗？好啊，哪里看到有火堆再试吧。这边应该没火堆吧？嗯，这边有好多屋子哦。你看那边有个洞。哇哦。然后这边有两只僵尸。哎呦！这只给你打。刚好我把子弹填充一下，然后就不用了。不见了。哦。哦。差一点就被打。哦呦，他们很烦耶。好，我要再回去。是这样子，什么都没。我还以为这有人跳下来了。谁？谁跳下来了？我看到有人从高塔上跳下来，搞不好是僵尸。是东纳尔他们走。啊！有人挂掉了。人挂了？为什么？不知道，被僵尸玩死了。他爸爸在这边。我的队友应该会帮忙捡吧，拜拜。好吧，我们不用理他了。